台湾圈中不少男艺人都有一股反串瘾，当中除了陈汉典扮傻像傻之外，亚洲舞王罗志祥及童颜萌霸林志颖扮女人的功力也非同凡响，简直是比真女人更加女人。9月5号小猪又来了，在微博上载一张跟好姐妹蔡依林的合照，照片中小猪戴了一顶帽子和假发，摆了一个相当妩媚的 pose， 那效果简直了，连身旁的 Jolin 都装出惊讶的表情。小猪更留言表示，我们是双生姐妹花。好吧，万千姐妹再次败给小猪了。优酷全娱乐综合报道。台湾圈中不少男艺人都有一股反串瘾，当中除了陈汉典扮傻像傻之外，亚洲舞王罗志祥及童颜萌霸林志颖扮女人的功力也非同凡响，简直是比真女人更加女人。9月5号小猪又来了，在微博上载一张跟好姐妹蔡依林的合照，照片中小猪戴了一顶帽子和假发，摆了一个相当妩媚的 pose， 那效果简直了，连身旁的 Jolin 都装出惊讶的表情。小猪更留言表示，我们是双生姐妹梅花。好吧，万千姐妹再次败给小猪了。优酷全娱乐综合报道。